后来，这个大甲镇南宫早起嘛来宣布，这个镇南宫维持100年来的围炉暝抢头香的风俗嘛来取消，而且按照着防疫的需求，把这个庙寺调整为单一的出入口，做人数的管控，而且请信众都爱挂嘴安。随后，这个中华南瑶宫嘛马上决定讲停办妈祖抢头香的路跑。云林西的福兴宫嘛，甲抢头香改做民众祈福了后插头长香的仪式。每年29暝镇南宫抢头香的仪式总是吸引真侪信徒。虽然这是庙方100年来的传统，不过今年受疫情影响，庙方今年敢若有开庙门的仪式，取消抢头香的活动，而且调整做一个出入口，方便管理人数、量体温和管制挂嘴安。照政府的这个疫情，咱来看到这个风势啊，吼，咱就今年把这个抢头香就取消。你会不会觉得停办很可惜？不会，怕会感染到那个疫情。在镇南宫开出第1枪了后，中华南瑶宫嘛遂决定停办妈祖抢头香的马拉松，等疫情较好才举办。庙方讲这是一定要做的决定。当然是有一点痛苦啦，对民众也要有所交代嘛。停办1年可能影响不会太大，可是如果真的疫情扩散开来的话，可能影响就非常的广。西丽福兴宫今年嘛无要举办抢头香的仪式，改做民众祈福了后插属于家己的头香，而且严格规定挂嘴安嘛改做一个出口，防止群聚感染。有2个传统要秉持，但是咱嘛是防疫第一。虽然抢头香是庙方的传统，嘛是过年的重要仪式，不过在疫情期间，防疫也是上重要。